呢把聲音可能係好多年輕人學生時代嘅回憶。男孩像你也像我，百萬個不止，大路名字但奇特因子。冇錯，同 Twins 同期出道嘅 Shine， 雖然近年好少推出新歌，但佢哋嘅舊歌依然深刻經典。最近佢哋宣布終於成功入紙紅館啦，慶祝出道15週年。18整個18寫進日記簿，即使以後肯定煩，這一節亦美好。宇宙還未上色，戀愛還未着遮，摘去鮮花，然後種出大廈，層層疊的進化，摩天都市大放煙花。耀眼煙花，隨着記憶落下，繁華像幅廣告畫。回夢裏醒來，記得起對花蕊的牽掛。同樣都叫瑪利亞，同樣都信瑪利亞，同樣得到溫飽，一樣每天收夾購密碼。為何一個注定半生，看腳下60萬？